好，卓溪乡的数位中心为了要提升长者的数位能力，特地跟花莲县政府的行动学堂专车办理手机数位学习结合的课程。那么这一次呢，是来到了太平村的中平聚会所，让长辈们更熟知手机操作，以及手机如何融合生活，变成小帮手。长辈们使用手机有点吃力，不仅是字体比较小，不然就是无法打字。但是手机功能百百种，所以有问题都能够解决。卓溪乡数位中心为了提升长者的数位能力，特地与花莲县政府的行动学堂专车办理手机数位学习结合的课程。大概是在9:30到10:30之间，是会做我们的数位学习的课程。大家多听多看多学习哈，有问题举手发言就好，不用那么紧张。来多接触、多学习、多看就好。这次来到太平村的中平聚会所，让长辈们更熟知手机操作以及手机如何融入生活，变成小帮手。从 YouTube 到 Google 搜寻，让长者很快的学习更简易的方法使用。最重要就是什么？哎，那台湾的诈骗集团啊，嘛有下一代手机啊，啊，还他妈的那个六个爱打啦啊，那些起来落入五倍数税务那些。这是重点。数位科技在21世纪飞速的发展，但并非每个人都能及时赶上网际网络的脚步。根据国发会统计，台湾预计在2025年将迈入超高龄社会，高龄人口更在2060年达到40%，到时候与青壮年族群人数差距只有10%。长辈是快速发展的数位时代，要求必须跟上数位化，需要时间耐心。民众应该要给予长辈友善的环境跟机会。记者高双双卓溪乡采访报道。